神就归上神，天花老木垂于弦，手缘鲜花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总序，浑圆古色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桥，无垠山前对河通，婴儿要向归家去，10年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求，多多精炼去朝圣，人世喜来拜杨子，香儿点贴化成金，每日知心常持念，三载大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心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木降下真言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下世，无方列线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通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主，赦罪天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不解地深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元教，500灵官精髓根，佛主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的安定，北方真不为将帅，青莲红发现神通，舍弃早起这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教元人享儿女，火狂老帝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主导，各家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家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五皇敕令记下生，收复南燕归真宗，来往早下真言咒，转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茶女常持念，妾身不敢来今生。